好久没拍美食报吃系列啦，今天我们来到不知道算是信义还是松山，虎林街松山路一带，老台北人的美食宝地，这里藏着观众口中的麻油腰花天花板，也有还没失传的手工面点，浓厚的庶民风味让人一吃难忘。这集我们一口气吃了6家，有的惊艳到直接封神，甚至出现我们此生吃过最好吃的菜色。从早年的溪口街布料市集，到今日5分埔的成衣文化，这里的味道像是城市记忆的延伸。你吃过这些店吗？还是有更厉害的口袋名单呢？一起来看看我们这次的推荐，也欢迎在留言分享你的美食地图。我们来吃施家麻油腰花，你只要提到麻油腰花呢，就一定不会漏掉施家的名字。那是因为这个地方呢，说真的不知道它是松山区还是信义区，因为今天来到这个地方是信义区的松山路。对，应该就是信义区啦，就跟那种中和的永和路、永和的中和路是一样的。对，我们来吃吃看。哇，它的汤看起来超浓烈、超厉害的。哇，好。哇，我们秀泰最喜欢吃麻油腰花。哇，大家已经看到他的表情了，应该是超级厉害。有打败你心中最强的吗？这个不好说，但是一定是好吃的。你不要这样子比较嘛，不要害人哦。差不多好吃，都很好吃。哇，我还没喝到汤。等一下哦，我先讲这个腰花的口感，就是我们已经拍那么久了，然后我很怕它老掉，但是它丝毫没有，咬到嘴巴里面呢，微脆柔软。哇，好难形容哦！你吃一口就可以讲出这么多东西，我也要试试看。它非常的轻易就可以把它咬断掉了。那该怎么形容它的口感呢？是有脆，但是呢，又好像可以说是酥，可是那个酥呢，又不是外表酥脆的那种酥。我觉得反正就是吃下去，非常难形容，一定要来吃吃看这种。吃下去会整个人鸡皮疙瘩会酥麻的那种酥啦。哦，真的很好吃，真的。汤上来的时候会给你一个蒜蓉酱油膏，那其实我觉得加或不加呢都很好吃。它的蒜蓉酱油膏啊本身还蛮 OK 的，蛮不错的，可是不加也就很好吃了。我觉得还有一点很厉害，就是它每一片都很有厚度，而且厚度啊都很均匀，不会说一片大一片小。然后你不觉得这个样子很像那个仙台牛舌有没有？所以我觉得哇，因为我不能吃牛舌，我觉得哇，我就把它当牛舌在吃，是这种口感吗？完全不一样我就当它是牛舌好了。它在处理这个腰花的时候呢，它是慢慢煮，这样子腰花才不会老掉，所以我觉得算是很细心的煮。汤的部分呢，从表面上看下去啊，蛮浓稠的。但是如果我们闭着眼睛喝呢，还是觉得还蛮轻的哦，不会说呢麻油的味太过的冲。这里玩卤肉饭也是不能错过的。你去刷一排 Google 评论呢，大家都是这样配一套的，一碗麻油腰花，一碗卤肉饭。那甚至呢，有网友说呢，它是这个台北市的10大卤肉饭之一的。我刚刚吃啊，它的米粒呢粒粒分明啊，淋上卤汁了之后呢，算是硬度表现很刚好的。然后再来是它的酱汁呢，不是说很咸的那一种。可是我看到评论，人家说这个卤汁很死咸，但是我吃过这么多卤肉饭，我真的没有办法给它死咸的评价。我跟你讲，它这个米饭是真的非常粒粒分明，因为有一些人不喜欢粒粒分明，尤其是酱汁。提醒一下大家，再加下去之后，原本粒粒分明都会变得偏湿偏软，但是它就是酱汁下去了之后还粒粒分明。对，好吃耶，我自己是喜欢的，大家不会太咸，而且它有一点点甜，但是只有一点点而已。对，而且呢，那种卤肉啊，黏黏的感觉，它也有做出来。你看哦，它其实卤肉呢是肥瘦都有的。然后我跟你讲，它的卤肉呈现一种手切风格，所以应该是手切的这样子，我觉得好吃。但是我觉得腰花超级厉害，腰花我给99分。大家都是拿腰花来配卤肉饭吃的。推荐，一定要吃，人生必吃腰花卤肉饭，我觉得80分。
现在来到公园馅饼粥，点了一碗炸酱拉面，主要是呢看到评论上面呢也蛮多人点的，然后图片上看起来好好吃哦。那我就试了一下，我觉得它的炸酱口味呢算是很平衡，蛮清爽的。也不能说清爽，因为炸酱本来就是有一定的那种咸香度嘛。可是以吃过很多的那种腻口炸酱面来说，它算是相对清爽。我所想要形容的呢，就是在它的卖相上跟口感上，除了够味之外呢，它就没有多余的了。因为我这样子翻下去呢，也不会觉得说，整个这样湿湿的、稠稠的，然后口感上面呢，也不会说哇酱感好多好腻这样。你刚刚在拌那个酱的时候就已经好香了，真的。里面的绞肉还蛮多的，然后它整个酱呢是稍微有一点点甜口的，但是又因为呢，它就是我刚刚讲酱没有过湿，所以其实吃起来还是蛮清爽的。我跟你讲，我刚刚吃一口，然后我吸太大力，那个面太弹，打到脸上，真的很 Q 弹，很好吃。你吸一口给大家看，不要太用力，等下会打到。我很怕呛到。里面的小黄瓜跟豆芽菜也搭配得很好，增加一个不同的脆度在里面。这一碗80块，我觉得非常超值，我觉得好好吃哦。再来这一份呢是搭连火烧，刚刚有听到旁边有人问我说什么是搭连火烧，我赶快快速的查了一下。其实呢，它就是一种面皮把内馅包裹起来的面食。那你会想说，不就跟锅贴一样？那其实呢，北京那边就是发展搭连火烧，那天津这边就是发展锅贴。那在北京的话呢，有撒芝麻的叫做烧饼，那没有撒芝麻的就叫做火烧。它要是不小心掉一颗芝麻上去嘞，这个就不好说。等一下，那搭连什么叫搭连呢？说是古代人的一种钱包穿着，但因为看过很多不同朝代，所以我不太确定它到底长什么样子。那就是说它是，反正这个形状有点像那个东西，像钱包。天哪，好大颗哦！你夹起来的时候，汤汁一直在滴，而且我跟你讲，它现在呈现一个台湾的形状，叫台湾火烧。我查维基百科，它是说这个搭连呢，它是两面折上，另两面不封口。不过目前看起来它两面也是封起来了。我记得我们以前吃诸记鲜饼粥就是不封口的那一种，然后后来是锅贴啊，对啊，很奇怪啊，然后后来就封起来了，因为可能是因为名称的关系把它封起来了。我不知道。好，我们赶快来吃。帮大家搜一下，它声音很酥脆，你刚刚一咬下去，我就听到那个酥脆的声音了。我觉得酥脆的声音大家不一定听得出来，因为呢，它就是没有很大声，它是在你的唇齿之间的。它是酥，但是不到饼干脆，所以就不会有那个声音。没错，然后它的质地呢，其实我觉得是像馅饼，并不是像锅贴的薄薄的皮，所以它的皮也会稍微厚一点，但是呢，你更能够吃得到它煎起来的那种纹理，粗糙的纹理，好舒服哦。你不要看它里面哦，内馅汁水这么多，可是它外皮呢还是保持一个蛮干爽的状态，就有点像是你吃干烙的这种馅饼是一样。它这一颗超级大颗，我觉得大概等于5颗阿财锅贴吧。然后里面的内馅呢也是蛮香甜的，好好吃哦。很香哦，它里面内馅呢有虾子、有绞肉、少许的芹菜，非常的香。那我们其实对搭连火烧呢不是那么的资深，大概吃过的可能最多就只有3、4家，可是这一家是我吃过里面最好吃的，也是我人生吃过最好吃的一间。这一颗真的很大，你觉得有几颗八方云集的大小？差不多4颗吧。我觉得4.5颗差不多，真的，你大概要吃4、5口，因为那个1口就可以吃完1颗了嘛。你看这些汤汁的量呢，是刚刚边吃边滴下来的，竟然这么多，其中1颗而已。这盘小菜呢，我不知道它的正式名称叫什么，但 Google 看到人家说它叫做凉拌高丽菜豆干，那我就一样这样子叫它好了。这个口味啊还蛮特别的，吃起来呢是爽脆爽脆的，然后酸酸的，其实跟台式的泡菜有一点点那么像，但是又不完全一样。它非常的清爽，然后很开胃。它这一盘好像35块，我觉得还蛮行的。对，然后口味算精致哦。它里面还有香油的香气在里面，所以让它的整个口感啊、味道啊都还蛮高级的。我们一进来啊，就看到老师傅在橱窗里面擀面。
然后我就想说，蛮安心的，因为表示说呢，这个还没有传到下面一代啊，就是手艺在线。因为的确有很多人会说啊，到第2代、第3代怎么样，可是这就不会有这个问题，我就非常的安心。也证实他们的面皮非常的厉害，我觉得他们面食都非常厉害，我超级推荐这些人来试试看。来更正一下，刚刚好像把韭菜讲的芹菜，里面是韭菜哦。接下来这一家呢叫做无敌水饺，听说也是蛮有名的，然后我们就来试试看它到底有多无敌。对啊，感觉叫无敌真的是很厉害，来试试看。我们先从水饺开始，它水饺呢其实是可以单颗点，但是至少要点5颗。那这个呢叫做韭黄无毒虾，一颗16块。我们看到评论上有些人是讲说，就是价格稍微偏高了一点，可是里面的虾还蛮大只的，给大家看一下。我看样子他是没有在石牌天母一带吃过水饺，在那边的话大概都是好几年前就是20-30块一颗了，所以16块。它不是那种 QQ 虾，我觉得不错哦。对，真材实料的虾。对，先来试试看。好，先吃不沾酱的，口味还蛮淡雅的，可以吃得出鲜虾的甜味。水饺皮还蛮 Q 的，但是我个人是觉得稍厚了一点点。但是我觉得它是有嚼劲的那种，有一种是厚然后粉粉的，我就不喜欢。但这种我很喜欢。我想要沾个酱来试试看。好。它这一颗水饺算是蛮大颗的，我觉得有一般的1.5倍大，或是2倍大，比较小颗一点就2倍大。重点是虾子很大只啊。对啊，我觉得蛮划算的，因为它一颗16块，有些人可能觉得蛮贵的，但我觉得真材实料。按照惯例的话呢，我们都是投给不加酱，但这一次呢，我会选择要加酱。它的酱油调的真好，不会过咸，然后微微的辣去提香，很赞。再来是无敌黄金奖，这个呢就是一次要点这么多颗了，就没有办法5颗5颗的点。那我们这个呢选择的是猪肉的，试试看。其实一咬下去也是那个汤汁已经在皮上面流了。对啊，皮还蛮酥脆的。这么烫，很烫小心一点，大家吃要小心一点。大家已经帮你，太已经帮你做出最好的示范了。给大家看一下内馅，这个是高丽菜猪肉，我觉得它的内馅调味啊，都是就是很清爽，它就强调食材的原味出来，所以能吃到的就是肉甜、蔬菜甜，没有过多的调味。那如果你想要就是有一点不一样的口味啊，不一样的口感的话呢，就是在运用它旁边的这些酱。它旁边有2种酱给你选，对，一种是酱油，对不对？它那边的酱汁也还有好几种可以选，所以我觉得它在搭配来说的话是，丰富创意的，而且是很有格调的，我觉得。来试一下，虽然我平常不喜欢吃美乃滋，不过这种搭配呢是第一次见。它有点像黄芥末酱的感觉。我看到评论上面人家写特调美乃滋，不过试了一下，应该是蜂蜜芥末没有错。那其实蜂蜜芥末呢，一向它拿来沾炸的东西就还蛮合口味的。现在这样一沾下去啊，就我觉得蛮美式的感觉就出来了。我另外你沾这个酱，另外这个很像酱油，这个好吃哦。好，是不是不错？它的口味不会太重，对不对？然后又可以衬托出它那个里面内馅的甜。它就是达到一个提味的效果，但是不会给你过重的味蕾刺激。其实我刚刚一直在犹豫要不要点炸水饺这种东西，因为我之前吃过所有炸水饺我都不喜欢，但是这一间已经是我吃过最喜欢的一间，最好吃的一间。因为其他他们炸的时候呢，会把水饺皮炸得很脆、很刮口，然后再来第二件事就是会很含油，那这一件就是完全把这2点都改善掉，所以我觉得算是非常强的炸水饺。它的确是把所有的鲜甜都包在里面了，蛮能抓住重点的。而且是一个完全不会腻的那种炸水饺，其他的我吃过几乎都是会腻的。对。
不是只有卖水饺，它还有卖一些就是火锅啊，或者是葱油饼啊。那我们来试一下它的葱油饼。评论说有人说他是吃过最好吃的葱油饼，但是我不信啊。试试看就知道了。对，我们刚刚前一家也有吃，也有卖葱油饼，看起来很好吃。不过我想我先留给这一家。这家的葱油饼比较特别一点，因为它炸的成分是比较多一点，一般我们吃到的都是比较煎呐、但是如果炸的话就不会是长这个样子。可是我跟你讲，它摆了一阵子，它还是没有那种反油的迹象，所以我觉得他们在控油这一部分做的蛮好的。葱油饼的话，我觉得一样要加酱会更好吃。这家的东西仿佛就是设计来给你沾酱用。它这个葱油饼啊，吃起来有一种油葱香在里面，但是我觉得还是会有一点油的感觉啊，对我来说。连续吃了2家面食，而且都在附近而已。那上一家呢，其实它就是传统老味道，然后这一家呢，它比较走创意路线一点。我们自己是更喜欢更喜欢传统老味道一点，但是呢，这家也是很好吃。我觉得大家评估自己比较喜欢哪一种风格的，都值得一试。我们现在来吃松山挂包，为什么突然跑到这里来了呢？其实这个地方呢，它属于5分埔，那中间呢，其实有很大一段啊，附近其实都是面食啊，要不然就是卤肉饭啊，重复了，所以我们又是跑远一点，跑来这边吃不一样的东西。对。它的挂包很大一颗，很像一个超级大馒头夹挂包的这个肥肉。这吃下去非常的满足哎。先吃一口看看，哇，很像吃那种大汉堡，然后嘴巴会抽筋的那种。不知道从哪里下去。对对对，嘴巴张很大那种。我刚刚第一口咬下去，都还没吃到肉，全部都是面皮，因为真的太大颗了。然后呢，它的那面皮啊，很好吃，厚实，鲜奶馒头的感觉。然后再吃到里面的肉啊、酸菜的时候，哇，它就是那种经典的味道。然后所有的肥瘦比例，虽然我点的是综合偏肥，但我还是觉得肥瘦比例蛮均匀、蛮刚好。它肥，然后带给里面的那种油脂感，却不会让你有那种油腻的感觉。这间超好吃的，我觉得就是满足我所有对挂包的想象。就是我小时候吃到的挂包，然后它就是一个无敌放大版的那种感觉。对，那就是，而且它的价格这样子这么大颗，65块，我觉得就是蛮行的。不管各方面来说都是很强的。我很推荐，就是如果你有外国朋友啊要来吃挂包，推荐他来吃这间，因为这边附近又临近那个饶河夜市，所以来吃我觉得绝对就是可以告诉他，这就是台湾的挂包啦。对，不是，是台湾的汉堡。对，他真的做的比汉堡还大。它这边口味有分瘦肉、肥肉、综合偏肥，还有综合偏瘦，就把所有的可能性都给你写出来了。然后我觉得它里面的那种肥肉啊，就是你爱吃那种卤肉饭很好吃，卤肉会化掉的那一种。很多评论都说他就是觉得自己太胖了，所以就点了瘦。就后来吃完之后，发现自己更喜欢吃肥。我跟你讲，大家你就喜欢吃肥就吃下去了，都来吃了。他很清楚自己的喜好，而且不能妥协。可是我跟你讲，我们点综合偏肥，就是还是想瘦一点这样。这个招牌真的是会掐着别人的心里，哇，到底要点瘦，跟这个口味的挣扎。没错。酸菜的量真的给的很充足，那花生粉跟香菜其实也不手软，整个蛮平衡的，就是都很多都很好吃。它是一颗很好吃的挂包，我觉得绝对有85分以上，而且你要跟那些大名店比，我绝对不会输，因为光澎湃度就直接吊打他们。人家也是大名店啦。对，也是啊。这个汤捞不太动它里面满满的都是薏仁，其实不是薏仁多，是它的猪肚跟猪肠都很多，真的它料非常的多。
这一家的四神汤酒味超级浓厚的，真的，你油汽车千万不要乱点，或是请老板加少一点这样子。对，然后啊，我刚刚你看你在摇汤，我就很紧张，我说你不要再摇汤了，汤快没了，因为它整碗哦都是料，你要真的能够摇到汤有点难这样子。它的薏仁呢是属于比较有口感，吃起来呢还有一粒一粒的感觉，但绝对不是没煮透啦。那肠子呢跟猪肚呢，其实都是煮的还蛮软烂的，很好吃。重点就是说，哇，这一碗虽然说是75块，可是我觉得这是物超所值吧，满的一碗料，而且也好吃。我跟你讲，这一间那间主打就是一个豪迈，从老板在开始做挂包的时候，动作就是豪迈的，然后给的料、给的挂包全部都是豪迈，我很推荐这一间，我经过应该是会常吃的那一种。这个汤吃到嘴巴里面是真的会有酒气蛮重的感觉，你会不自觉想要把嘴巴打开，压一下。我觉得失恋也可以喝一下，以汤代酒，以酒代汤。这家是500碗的一碗，然后我们刚刚第一家吃的私家，它也是500碗的一碗。可是我那时候坐在那里，我心里想的是，私家怎么可以只给一碗呢？这个也怎么可以只给一碗？它应该给一瓶酒。烦死了！哎，那种戒酒的人都会跑来这边吃，因为就是光吃四神汤就可以醉了。这一家在五分埔的巷弄里面，叫做传轩乡村烟熏卤味。没有看，我真的是念不完，有点绕口。很绕口，传轩，对，好，我们来试试看。好，这家呢，它是卖鸭肉类的，所以你可以看到什么鸭肉冬粉啊，或是有些面摊会有的东西。然后再来最厉害的就是它的烟熏卤味。我们看到评论呢，有人说，哦，这个卤味呢太吸引他了，所以他连续2天都来吃。对，是外国游客这样子。我们来试试看，先从卤味好了。我们今天点了米血、贡丸、鸭腱肠，然后还有小小一片猪舌，因为只剩最后一片的老板招待。然后今天其实我们来的已经算是比较晚了，有蛮多品项呢是已经卖完了。先从米血开始，然后12号要外打。这个东西的表情变化，首先会是这样的，然后你刚刚呢的时候，然后我自己吃下去的时候，想说你在什么，就就是它一入口的时候，你并不会觉得有什么奇怪的地方，应该说不会有什么惊讶的地方，但是它咀嚼一下之后，烟熏味超浓的窜出来。真的，你就整个嘴巴，我现在嘴巴整个都是烟熏的味道，好像我现在随便摆一个什么东西，那个东西也会被烟熏的那种，很好吃，很好吃。哦，它的米血啊，我觉得米的 Q 度很够，所以咬下去的时候很有嚼劲，吃起来非常好吃。我没有吃过烟熏味这么浓的米血，通常你吃什么烟熏卤味都是其他东西很有味道，但米血不一定会沾染的这么深。可是这个米血就是老烟枪的程度。我觉得来这边必点这个米血，因为真的很香，很香，很好吃。我们夹个别的来吃吃看。那吃贡丸吧。贡丸好。我猜你会说我没有吃过烟熏味这么重的贡丸。没错，就是这样。真的很厉害，因为我们在看那个评论的时候，很多人说它的味道很特别，其实就是特别的烟熏味重。这件事很好玩，我刚刚已经经历过一次，然后又形容过一次。照理来说，我不会被吓到，可是我把它放进嘴里的时候，就是3秒后。我知道，因为就是你原本的期待，它已经超乎你的期待很多的时候，就是这样。那你本来想说你吃什么东西进去会想要它的味道什么，结果又超乎期待一次。这个贡丸它已经烟熏的非常够味了，基本上我觉得真的是完全不需要再沾酱的程度。那你如果把它放到汤里面去，那个汤可能也会变得稍微被感染的有点烟熏的味道。它很像什么很强烈的病毒，就是很会拖那种感觉。这种病毒它是应该是什么良药之类的这样。
这颜色被熏成这个样子，来吃。这是什么？鸭腱肠。一般我们在吃鸭腱肠呢，都会吃到比较多的脆度，但是它处理的是口感片比较柔软，其实还蛮好吃的。其实我刚刚吃了2-3块，每一块有脆有软都有所以我觉得这是太早下定论了。不过是好吃的，真的好吃，而且它这些卤味上面其实都算蛮咸的，所以呢，旁边如果你是要沾酱的人，就是口味就是比较重的人这样子。这个是本日的最后一小块猪舌头，就吃到后来啊，就是已经麻痹，就会觉得后面的烟熏味好像没有那么重。可是我觉得都一样这么浓，我跟你讲，应该是它这个猪舌啊，外皮还是非常非常烟熏味重，那里面的话呢，就是保有那个柔软的口感，其实也是很好吃。我觉得它很下酒，而且是你不用沾酱就已经很下酒了。我没有办法接受再沾酱了，说真的。可是我觉得这一间的这个卤味超级好吃的。另外呢，我们还点了一份鸭肉，这个鸭肉它是算两的，目前的价格是1两23，那就是通常称重，那老板说称起来差不多都是200上下。对，我们来试试看，我觉得这看起来蛮大一盘的嘞。我刚刚吃了一块，我觉得呢，它从里到外全部都烟熏得很透。因为我们一般在吃这种烟熏鸭肉的时候，它只要皮烟熏得好，我们就会觉得说，它是个很值得尝试的烟熏鸭肉。但是它是连肉都烟熏味非常的重。整体来说啊，这家店就是没有愧对它招牌上的烟熏2个字。这家店的鸭肉啊，是属于没有这么油的，所以吃起来会比较干一点。那我觉得像有一些人在减脂的时候，他就不想要吃那么油的，我觉得就还蛮适合你。然后整体口味来说，我是都还蛮喜欢的，尤其是卤味的部分，我觉得真的是超无敌。如果我家附近有这个的话，我应该会很常点。你应该每天晚上都叫我点这个来吃。你看到评论上啊，有很多人讲说，就是他们家的汤呢是做比较清淡一点点口味的，这样子跟呢口味重的卤味呢搭在一起，就会是很平衡的状态，完美的状态。最后来吃一个范式甜品，因为刚刚呢前面已经吃了蛮多东西了，想要结尾一定要来吃一个甜品才行。我们在这五分埔附近看到蛮多这种泰式、粤式的，然后我刚刚看到这家，哇，看起来超好吃，而且蛮想要吃么么喳喳，好久没吃了。它的招牌上面就已经写了自己是来逛五分埔必吃的甜品。好，我们来试试看。这一碗是经典泰式么么喳喳，它里面的料超级丰盛刚刚老板在夹的时候啊，我想说哇，也太多了。我说老板你不要多夹，我们虽然有拿相机，但是就是不能多给。对，因为我们会造成他自己的麻烦。如果大家真的有来吃的时候，发现说不一样，他说没有，我就是跟他自己照的那个 logo 图片是一样的。对，所以大家来吃就是这么大碗。对，真的很多料，我算一算至少有10种哦。好，然后老板刚刚有特别说呢，这里面这些果冻啊，其实它都是用天然的。水果去染色的，天然的植物，像这个什么香兰叶啊、蝶豆花之类的去染色。对，我刚刚问那个红红的是什么，他说是火龙果这样。这个是火龙果。对，所以应该是还蛮天然的。我们来试试看。我刚进来之前还在笑，说有点狂妄，这个招牌就是写说五分埔必吃这样子。结果我进来吃，我觉得可以，真的很必吃，很必吃。它的椰浆啊，非常非常的浓，然后再来是。那种你吃过么么喳喳里面有怪怪味道的，它都没有。那里面的那个，菠萝蜜也非常之香，可是菠萝蜜本身就有一个独特的香气，这我就不确定是否大家每个人都可以接受了。很爱菠萝蜜就会爱。重点是我自己很喜欢它的果冻，因为它果冻其实就是很单纯的味道。其实你讲真的，它是没有什么味道，可是真正比较没有做太多糖的添加的果冻就是这样子，然后吃起来口感也很好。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椰浆有多浓。而且我跟你讲，它甜而不腻。我觉得这如果以糖来说的话，应该是那种3、4分糖的甜度的。没有，它5分糖。你刚才讲果冻的时候，我现在吃到
也觉得蛮惊艳的，因为呢，它就不是很浓重的那种化学味，但是里面淡淡的蝶豆花啊、香兰叶这些味道，如果你是对泰式料理有一定的熟悉感的话呢，这些东西呢，它的确是能够瞬间就把你拉到泰式的那个氛围里面去。今天这一碗算是我觉得吃过最好吃的么么喳喳。我觉得今天这句话我们好像讲过了蛮多次。对啊，这边附近的东西蛮多，意外超好吃的。对啊，其他的东西呢，像是豆类啊、紫米啊，我觉得甜度也都掌握得很好，很优秀，是台湾人会喜欢的口味。对，就是那种不会太甜的。那如果你喜欢吃很甜的话，你可能要问老板可不可以再加一点糖之类的。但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好的甜度的，也很推荐大家最后来吃这个。好啦，来总结一下，我们今天呢在信义区的松山路吃了这么多家，到底是信义还是松山这样子？这么我们刚跑那么远的距离还在松山路啊，好像是对，没错。好，然后我们今天呢吃了这么多家，然后竟然让我们吃到了每一家呢都觉得说是这是我吃过这个种类最好吃的东西，我觉得还蛮惊讶的。大部分都是这样子。我们今天总共吃了6家嘛，前面3家跟后面3家的距离呢拉的有稍微比较长一些，但是前面3家呢他们都在附近一起，那后面的3家呢也都在附近。如果你们想要吃的话呢，就是可以3家这样子吃起来。但你要吃一吃，然后走一下、运动一下也不错啊。好，那其实信义区的松山路一带呢，包含虎林街这个附近啊，其实有非常多好吃的东西。我们今天名单啊根本就没有清完，食量已经是装不下了。那如果大家呢还有其他好推荐的话呢，欢迎继续留言给我们。那我们今天先到这边喽，大家拜拜。